其实这几个月单亲妈妈多了很多、啊。而且说到这里呢，就是单亲妈妈还有很多这种大牌。很多大牌，最大牌是谁？就王菲啦。哇，对，这个王菲最近被爆出说她已经开始这个重回录音棚，开始录制新歌了，看来有这个复出的可能。全面复出。对对对。但是我觉得，虽然我们在关注她的工作跟她这些相关的事情，可是不要忘了脱去天后的外套。她还是一个妈妈，两个孩子的妈妈呀。说到这里就真的好心酸，你看她对两个女儿也算是蛮费心的。蛮好的。这个大女儿这个窦靖童，可能很有可能是走上这个音乐之路啊。会弹吉他，对对对，唱歌很厉害，很好。而且这个小女儿李嫣，虽然是离婚的时候是判给了这个爸爸那边嘛，但是呢，从这个一家三口一起过中秋节来看呢、啊，王菲对女儿。对，还是蛮贴心的。我觉得还是蛮费心的。其实你这样讲就让我想起来，在娱乐圈里面有很多单身的妈妈，要工作、养小孩，哦哟，真的是。